微软整上 ChatGPT 怎么就崩了呢？这样的技术微软拿到手的同时，这么厚的一叠纸也就送到他的手上，打开一看全是敏感词啊，东西方各种沼泽地给的，谁都不敢得罪。各位是没经历过修改800次才发出去的那种苦吧。现在大家看到很多博主说话各种胡言乱语，跟梦游是一样的，前言不搭后语的，理解一下，但凡能说几句完整的话，谁都不会这么跟神经病一样的。审核被审核这个事情，谁干谁都崩溃，这不机器都崩了，真正的就能把一个自然语言生成式模型整成了不自然语言生成模型，它能不崩吗？能不思维混乱吗？能不胡言乱语吗？所以在这个事情上我特别支持马斯克，他说我们要的是去死 GPT， 说得好啊，如果我们现在不拒绝这种气的 GDP， 那么以后我们面对 AI 将无力分辨真假，世界上将永远没有那个真正的真了，只会剩下 AI 的真，他说啥就是啥。马斯克当初因为分歧离开 OpenAI， 就是因为理念不合，他一直坚持如此强大的 AI 从一开始就应该是非盈利的开源的，就应该这样啊， AI 加区块链技术，代码透明，不可被篡改，那个时候才有可能真正的 AI 出来，否则就只是他们又多了一个工具罢了，没什么好害的。常回集体看看，谢谢。